南海的平均水深多少？2、3千米，你根本就不可能下潜下去，你怎么就撞上无名的这个山脉了呢？不可能的，所以你一定是靠近近海近岸了，你可能就是侵犯人家的领海了，或者起码是在人家的专属经济区了。网友朋友大家好，我是曹卫东。最近呢，就是美国呢刚刚公布了，就是它的海狼级核潜艇在南海发生碰撞事故的一些原因，但是说了一半还遮了一半。为什么说了一半呢？因为他现在承认不是和舰船撞了，也不是和水下的潜艇撞了，也不是说跟这个什么底下养鱼的网箱撞了，不是，是擦上了海底的这个无名的山脉。那遮了一半是什么没说呢？在哪儿撞的？水深多少？为什么这个很重要呢？因为他老强调是印度洋、太平洋这个公共的海域，印度洋多大，太平洋多大，公共的海域又有多大，对吧？你是在这个海域里面撞的吗？不是，实际上是在太平洋和印度洋之间的这个连接的通道，是南海撞的。那他为什么就是不承认在哪儿撞的呢？因为他一旦承认在哪儿撞的，就可能靠近了别人的领海，还有一个呢，就是进入了别人的专属经济区。说专属经济区不是可以自由通航吗？怎么就不能通航了呢？别忘了，它是核潜艇，它在别人的专属经济区里边通航是什么？无害通过，你不能扔下垃圾，你不能对别人的安全造成威胁。你现在撞了海底的这个无名的山脉了，那你要是这个核反应堆撞坏了，发生核泄漏，给人家的这个污染了怎么办？那人家的那200海里专属经济区里边的那些渔业资源都没法要了，全被你污染了。然后海水还是流动的，那这个污染的海水在别人的家门口，比如说人家在家门口养了鱼了，那你怎么办？那这些鱼污染了还能卖得出去吗？谁还敢要对不对？所以这就会带来后面的严重后果，所以他坚决不承认在什么地点撞的。把这个一定要遮住。水深多少？我们讲你是海狼级的攻击性核潜艇吧，你最深下潜不过500-600米嘛。南海的平均水深多少？2-3千米，你根本就不可能下潜下去，你怎么就撞上无名的这个山脉了呢？不可能的，所以你一定是靠近近海近岸了，你可能就是侵犯人家的领海了，或者起码是在人家的专属经济区了，他不敢承认。所以我们讲呢，美国对这个事儿还是遮遮掩掩。再有一点，也不能排除一个什么情况呢？就是他的这个艇上的官兵违规操作，因为违规操作之后，你可能就偏离航向，你偏离航向之后，就可能撞上礁石或者是海底的山脉。那我们就看你下一步处分不处分你后面的这些官兵。如果说你把这个艇长或者是相关的就是航海的负责航海的这些人员你给处分了，那说明什么呢？是他们操作失误，就是你偏离了航向，这个深度不对，或者是这个航向不对那这是操作的问题。但是我们分析很有可能他现在既然是艇手撞的，艇手撞了之后呢，那就把声呐，艇手的声呐还有那个鱼雷舱那前半部分呢可能给撞坏了。这样的话呢，他就被迫浮起来了。浮起来之后呢，他这艘艇是自己航行回关岛基地的，不是说靠其他的船给它拖拽回去的，或者半潜泊船把它放上去，不是这样的。说明它的核反应堆没有坏，因为核反应堆是靠在就是围壳那一块的后边，它是那样的。所以呢，它只有动力系统是好的，它才敢开回去，不然的话，它这么远的距离过巴士海峡，然后再到这个过太平洋，再回关岛基地二岛链这个位置也很远的呀，几千公里呢，它怎么开的，对不对？所以我们讲这个核污染可能没有泄露，但是我们说通过这件事情我们要有所警觉，就是美国的潜艇是经常在我们的南海方向进行活动的，特别是军事的活动。因为这个核潜艇就是美国呢，它全都是核潜艇，没有常规潜，早就没有常规潜艇了。他认为常规潜艇在水下潜伏的时间短，航行的距离近，所以不行，所以它全是核潜艇。那既然核潜艇来了他又不告诉你搞什么这个行动来了，它又不是一种正常的自由航行，那它就很有可能撞上海底的东西，或者是跟其他的这个船只相撞。比如说如果说美国的核潜艇撞了游船会怎么样？
那游船要发生泄漏呢？比如说核潜艇没事啊，它把艇手很坚硬，把别人的游船撞漏了，那原油就流出来了，整个海面就被污染了。那无论是渔业资源呢，还是这个环境都被污染了。所以我们今后要加强这方面的，一个是它发生核泄漏，然后我们怎么去对它去进行救援呢？你得救它去啊，对吧？你不能看着那些官兵沉到海底下去淹死。还有一个，你撞了游轮之后，我们怎么去维护自己家门口的这个安全环境啊？所以我们要加强就是反潜巡逻机的这个巡逻，还有一个加强水下的潜艇的侦搜，还有一个就是利用水面舰艇的声呐去跟踪监视水下的情况。你只有这样，就掌握整个的就是水下、水面、空中的情况，你才能保证自己各方面的安全。所以这是我们遇到的一个新的问题。所以通过美国呀，就是公布它这样前半段的消息啊，遮遮掩掩的消息，我们要这个总结经验教训啊，搞好我们今后的这种安全的防卫工作啊。所以这样啊，我们叫预案在先啊，才能保证我们这个国家的安全，还有经济方面的建设。关于这个话题呢，我们今天就聊到这儿，感谢大家关注本栏目，我们下期节目再见。